起床了，自从这过完年之后，每天也不干活，整个人都颓废了，家里面存的粮食也都吃光了，看来是时候启动应急预案了。咱这军火库里面还储存了一些硬货，可以填饱肚子。先来一罐水果酱，再来一罐芝麻酱，再啃一袋大米。生活怎么开始艰苦起来了？整点水喝。Thousand years later。哎呀，这可不行！每天吃这些玩意儿，身体迟早得吃坏。要不自己种点蔬菜？我家这后院的地方还很宽阔，自产自销倒也是一个好主意。走。这些水果树还没有熟呢，过几天再来摘吧。这么好的后院可不能这么荒废下去，把这些水泥砖先清理掉。 OK， 后院搞种植，有多余的话还可以拿出去卖掉，赚点外快。嘿，我还真是个天才。那第一步先去网上订购一点种子。我天，怎么黑屏了？这，我们已经控制了你的电脑，但是别怕，我们并没有恶意。这是一群什么人呀？我们是神秘的白客，也是黑客的克星，专门从事维护网络安全的工作，也就是网络的守护神，利用自己的技术做着正义的事情。最近我们要换一座新基地，还想请你帮忙打造一下，钱一分不会少，还希望你干好。我的天儿，我竟然被这种人物盯上了，他们换基地也请我过去帮忙，看来咱现在的名气不小呀。那行吧，既然都开口了，这个忙就必须要帮。走，看看去。Graduation day。 哦，原来就是这里呀。地方倒是不大，从外面看完全看不出来这是个白客基地，看来他们比较喜欢隐藏自己。哎呦，里面这么脏呀，这是让我来清理垃圾呀，还是让我来设计房屋啊？行吧，这群人惹不起，还是老老实实的干活吧。这辆车倒还是挺值钱呀，26万，卖掉，就用这些钱来给他们购买设备，剩下这些垃圾该卖卖，该扔扔。地上的垃圾清理了，墙壁的话我感觉涂成纯黑色的吧，这样才能凸显他们的神秘。然后把这两个破门子也都换掉。好了，接下来就是地面，也用深色风格的吧。这样神秘的白客基地大体就出来了，然后给他们挑选个好看的桌子。经过我的精挑细选，最终确定了这张桌子，黑色大长桌，可以摆放很多台电脑。来，装好，让大家看一下效果。电脑这玩意儿在高手的桌子上都是需要好几个屏幕的，就像这样。你要问我为啥这么摆，主要是想凸显一下专业。好，因为之前辉哥也是开过网吧的人，自然知道鼠标键盘这些设备，必须装好。还有椅子，要我说，这群白客找我打造基地也是找对人了，做这些事情没有人比我更专业了。换个灯泡， OK， 效果成。那群白客大哥应该会非常满意的。好了，干了一天，都到晚上了，收拾收拾回家。小伙伴们，咱们明天见。